这个麻辣锅看起来太 delicious 了，但要下红的还是绿的？下绿的，要麻。肉片油脂融合着鲜麻不强辣和9叶金花椒，经过烹煮，让汤头的尾韵带来细细的麻感。哼，一听就不懂麻辣锅。要下红的，要辣，9叶青花椒将汤头的鲜香麻提升全新层次，包覆红油的肉品入口超畅辣过瘾。不要吵了，用行动来表决吧！捍卫火锅信仰，你是哪一派？到王品5大锅物，吃锅表菜双拿500，最高再赚12000吃锅金。来王品，有你要的锅。